三层登山防护网，那第一层是什么呢？就是自我管理，就是有时候如果你爬山，你就是要注意自己有没有高山症的症状啊，或是你的体力负荷怎么样，不要勉强自己，因为山永远都在。那第二层呢，就是留守制度，就是你要去爬山之前呢，请跟山下你信任的留守人保持联系，就是可能要回报一下你的地点啊，然后讨论一下你这次的行程啊，让山下的人知道你的状况。那第三个呢，就是救护的部分，真的非必要，希望不要用到，尽量把这个资源留给需要的人。留守人呢，请先开始跟这个要登山的人呢，先开会讨论说我要去哪里，我的路线是什么。然后留守人也要及时注意在登山的天气状况，然后还有地形变化的状况。然后请跟留守人约定说，我会什么时候传讯息给你，告诉你我在哪里。如果说真的发生山难的话，留守人也要立刻判断是要找警消人员，还是通知山友回来支援，或是赶快通知家属。所以留守人其实就是不管你有没有在山上，其实你是跟着他一起爬山的，就是你在山下其实是陪伴着他的。我觉得我的准备动作就是保持开心的心，就是不要怕，就觉得说我就是在山里面，就是去呼吸新鲜空气，然后看非常美的美景。然后可能平常的准备就是会想要先把要爬山的包包带着练习负重训练，在平地上到处走。那这样子的话呢，我觉得大家就是这个防护网做好，就会可以安全的上山跟安全的下山。